为什么这部20年前的电影至今仍吊打无数奇幻大片？在《加勒比海盗》首部作品大火之后，迪士尼豪掷4.5亿美元，连拍第2、第3两部续集，这在当年的好莱坞堪称是一场前所未有的豪赌。因为在此之前，只有《指环王》3部曲以及《黑客帝国》采用过连拍的模式，但《指环王》有托尔金的原著兜底，《黑客帝国》有沃卓斯基姐妹打磨多年的剧本。反观《加勒比海盗》，最初只是迪士尼乐园里的一个游乐项目，没有完整世界观，主角背景也是一片空白。一旦第2部票房失利，已经同步拍摄完成的第3部就会变成无法挽回的沉没成本。重压之下，导演格尔维宾斯基拒绝套路化续作，要求团队打造一部饱含血泪与宿命的史诗。为了构建出足够真实的海盗世界，剧组带领近1000名工作人员远赴多米尼加等原生态海岛实地取景。影片绝大部分镜头都坚持实景拍摄，其中观众熟知的黑珍珠号以及阴森诡异的飞行的荷兰人号全部1:1实景打造，是真正可以下海航行的实体船只。再搭配海量还原度拉满的道具，复刻出了一个栩栩如生的海盗时代。看似轻松诙谐的食人族丛林戏份，拍摄过程实则险象环生。剧组深入偏远的原始雨林取景，不光要应对恶劣的自然环境，还因食人族的剧情设定引发了当地原住民部落的不满。他们认为剧情曲解了本土文化，让拍摄过程可谓是风波不断。如果说实景搭建奠定了影片的真实质感，那么领先时代的技术突破是它能封神至今的关键。当时的特效大多局限于影棚内合成制作，而这部影片率先启用户外实时动作捕捉技术，一举打破行业固有壁垒。片中的经典反派戴维琼斯之所以成为影史最成功的 CG 角色之一，核心原因就是他并非单纯的电脑建模，而是演员比尔奈伊全程真人动作演绎，每一个肢体动作，每一丝情绪起伏都被设备实时精准捕捉。后期团队再叠加海洋生物纹理特效，摆脱了早期特效僵硬呆板的通病。同时在制作后期，工业光魔还遇上了一个全新的难题，如何让戴维琼斯的章鱼触手不再是机械般的随意扭动，角色愤怒时触手紧绷蜷缩，满是攻击性；陷入悲伤时触手松弛下垂，尽显颓丧；恶意欺骗伪装时，某一根触手会不自觉轻微抽动，像人类的微表情一样泄露内心的真实想法。对戴维琼斯这个角色而言，触手从来不是单纯的装饰，而是放大情绪的载体。也正是这份极致的打磨，让他成为继《指环王》咕噜之后好莱坞 CG 角色表演的又一座高峰，也让他斩获第79届奥斯卡最佳视觉效果奖。其中有段让无数影迷难忘的名场面，戴维琼斯挥动触须弹奏管风琴，音域优雅又带着破碎诡谲的氛围，凭借精准的动作捕捉与细腻的情绪演绎，让这个令人闻风丧胆的海上恶魔多了一层让人唏嘘的悲剧色彩。除此之外，片中震撼全场的挪威海怪克拉肯也是当年当之无愧的特效天花板，其中巨兽翻江倒海的磅礴场面都是制作团队一帧帧精细渲染的成果。除了技术层面的突破，整部影片的人物与剧情同样尽显主创团队的用心。拍摄阶段，剧组都在边拍边修改剧本，即便已经开机拍摄，导演和编剧依旧反复推翻、重写重拍，只为跳出传统商业爽片的套路，赋予故事更深的宿命感与人性挣扎。其中，伊丽莎白亲手将杰克锁在桅杆上，眼睁睁看着他被海怪吞噬的桥段，就连饰演伊丽莎白的凯拉奈特利初次看到这段剧本时都倍感震惊，还特意打电话向编剧询问缘由。而编剧的回答点透了整部影片的人性内核。第一部里的伊丽莎白只是单纯善良的贵族少女，但此刻她踏入了残酷的海盗世界，她不是变坏了，只是在残酷的海盗世界里学会了生存。 It's after you, not the ship. It's not us. This is the only way, don't you see?这个情节并非刻意制造虐心桥段，而是对人性最真实的刻画。乱世之中，从来没有绝对的善恶，也没有纯粹的背叛。每一个看似残忍的选择，都是成年人身不由己的权衡与无奈。影片上映首周末，北美票房狂收1.35亿美元，一举打破蜘蛛侠保持多年的首映票房纪录，最终票房突破10亿美元，登顶当年全球票房总冠军。在快餐式续作层出不穷的今天，回看这部作品便会明白，经典从不是流水线产物，而是一群创作者倾尽心血为观众造的一场永不落幕的海上奇梦。